后妈为了试探女孩，竟然把硬币放在便当里，她还觉得这样不够，又拿下来一个冰箱贴，小心地塞进米饭里，做成特别好吃的便当，然后若无其事地递给女儿吃。每次女儿放学后，便当都会吃得干干净净，可女儿却活蹦乱跳的。继母感觉到不对劲，直接询问好吃吗？没想到女儿说很好吃。听到这话，继母无法发作，只好狠狠揪住自己的头发，随后气愤地走下楼，看到一对母女在荡秋千，她竟然直接推开女孩的妈妈，用力地把女孩推向空中。小女孩吓得嗷嗷直叫，可她就像听不到一样，感觉到异常的家长赶紧把女人推倒在地。看着落荒而逃的母女，安娜竟露出诡异的表情，随后她像没魂了一样，看到一条铁轨，竟然直接趴了上去，眼泪不自觉地哇哇直流。就在这一夜，她变得一无所有。爷爷在家突然滑倒，所有人带他去治疗，没想到家里却发生火灾，所有家当全都烧个精光，生活实在太难了。无家可归的安娜本想去男友家寻求安慰，